就算你不知道豆荚猫是谁，但这些歌你一定听过吧。Doja Cat 本名阿马拉拉特纳·赞迪勒德拉尼尼，1995年出生。我永远忘不了的一幕就是红毯上穿着包脚紧身裙的 Doja Cat， 还有在格莱美颁奖典礼上，台上的艾薇儿正给豆荚猫颁奖，此时此刻的她却在厕所放水，被一个大姐突然拉出来狂奔上台领奖的名场面。I have never taken such a fast piss in my whole life。当年16岁的豆荚猫凭借一首原创小火了一把，吸引到了一批粉丝的关注。但真正让他大火的是他在无人问津时自创自编自演、画风清奇的一首《奶牛之歌》。这首歌让一众巨星自发为他免费宣传，也慢慢打响了豆荚猫的名气。曾经他只是麻辣鸡的小迷妹，如今他不仅追星成功，还和偶像一起合作了热单，唱了99999次，唱到不想再唱。社牛的他还模仿过 A 妹，不得不说这也是有点搞笑天赋在身上的。除此之外，豆荚猫还是反容貌焦虑第一人，经常在社交平台 po 自己的丑照，自己才是头号黑粉。最近更是剃了光头，放飞自我。这样实力强又有趣的豆荚猫，你爱住了吗？